我们能够回溯到多么久远的过去，就能期许多么美好的未来。你是我今生经历的最好的遇见。侯爷，有些日子没见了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新建县大塘坪乡的一位村民给我们打了电话，说在他们村里发现了一座古墓。现在呢，我们的记者正在现场进行独家报道。站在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往下看，这个墓呢差不多已经非常抱歉，11年前的那个傍晚，我们和考古人员们惊醒了你的美梦。通过近5年的考古发掘，南昌的西汉海。不过这一觉你也睡得很长，都有2000多年了。在这个主椁室内呢，出现了很多马蹄金以及大量的金币。还有在您的墓室里，我们发现了您很多私有财产，他们给我们传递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。你是一个有钱人，有钱到什么程度呢？告诉你一个秘密，你那120公斤黄金和10吨五铢钱，在出土富豪榜排行中排名第一，这个记录前无古人，估计也难有后者了。你的这些宝贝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，他们在你那个时代是财富，而在我们这个时代注入了文化的意义。我们给它取了一个好听的名字，文物。你知道吗，在文物的世界，价值并不完全取决于材质的高下。你看这盏桐油灯，当时只道寻常吧，但对我们而言，灯上的铭文字字千金。很高兴告诉你，你脚下的这片土地虽然数次更名，现在依旧还是南昌。我们知道你喜欢飙车，非常值得大家关注的就是里面有一个真马车灯的一个陪葬。车马坑里收藏着5辆豪车，墓室里也有，这都是最好的证明。你的车有多快我们不得而知，但是你的车有多豪，冠绝华夏。你看，单单是一件马的配饰都精美至极，连专家们都叹为观止。他们说这80件青铜错当炉是汉代青铜错金的顶级技艺。我们还知道你是一个超级大吃货。哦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应该是美食家。看看你这吃席的场面，原来钟鸣鼎食的场景只能在字里相逢，而现在你又给我们上了生动的一课。恭喜你成功地把江西人吃火锅的历史提前到了2100年前。同样，这也是对赣菜文化留下精彩的一笔。当然，你给我们带来最珍贵的礼物还是这些竹简，失传了1800年的齐轮语又重见天日。专家们说，中华汉代文明因为你需要重新定义。你还记得吗？自从我们第一次见面，整整5年，我和我们都市频道的同事们都与你朝夕相伴，记录着这里每一件文物的出土。这1500个日夜，绝对是我19年职业生涯中最难忘的人生体验。所有的匪夷所思，所有的无以伦比，在每一天的期待中萌动、生长、绽放。